好，首先是前奏部分，一共呢是4个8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个动作呢是一个后绕胯加云手，左手从右向左推过去，右手绕头，指尖去找耳朵，绕头慢慢放下来。胯部的话呢是踏左脚，胯从右后左滑过来，后面4拍呢不用动。好，我们连起来看一下这个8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二个8拍，扶左胯齐，2、2、3、4，反方向，5、6、7、8，向下蹲，向上起，手的话呢，扶着胯向上放就可以了。好，第3个8拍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个动作大家看一下，我们向下蹲，然后手的话，虎口朝着大腿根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胯是从右，好，撅臀向后，向左，好，抬，胯带动腿，慢慢向上起，一共是4拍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连起来看一下这个8拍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4个8拍是一个甩头的动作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头的话呢是从右前左，然后后回过来转了一圈。好，我们身体大家看一下，是从右前滑到左边，然后挺胸起来。对，用我们的胸腔的力量把你的头给它甩起来，记得塌腰撅臀，腿伸直。好，连起来我们看一下这个动作，4、2。好，3的时候头顶向上起，3、4，然后5、6、7、8。记得我们第1拍的时候是一个重拍。好，2的时候就开始把头顶引着你的头，好，向上慢慢起身了。好，这个呢就是我们的前的部分，一共呢是4个8拍。好，接下来是 A 组动作，4个8拍。好，首先是从左边开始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我们身体塌腰，腿伸直，挺胸，从左滑向右，然后起身，手的话就放在你的嘴边就可以了。1、2、3、4， 5的时候左边做胯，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2个8拍，反方向，2、2、3、4，右边做胯，5、6、7、8。第3个8拍做3、2、3、4， 5的时候左右并步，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4个8拍从右起，4、2、3、4， 5的时候踏右脚并步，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个呢就是我们 A 组动作。接下来我们 B 组动作，左脚起向前走，1、2。好，3的时候踏左脚抬头向上，身体向下蹲，3。好，大家看一下，我们这个头顶是去找你的后背的，4的时候踏回正就可以了。好，5的时候踏右脚开始，胸腔向后顶，5搭6搭7搭8。好，这个动作我们大家看一下，胸腔向后碰，好，然后慢的时候放松收回来，向后然后弹回来的一个动作。手的话呢就放在你的好胸腔这个地方就可以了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就行了。好，接下来呢是我们第2个8拍，踏左脚开始左边做胯，2、2。好，踏左脚做左胯，头胯一个方向，头向左摆反方向，3、4。好，5的时候继续，5、6，双手绕手腕放，好，反方向，7、8。这个呢就是我们第2个8拍。第3个8拍，左脚向后退爵士步，3、2、3、4，双手拍拍你的胯。好，5的时候开始一个左边顶肩，5搭6是一个弓步反方向，7搭8。好，第4个8拍，左脚前点，4手打平。好，第2拍的时候收脚，2。好，反方向3、4。好，5的时候开始踏左脚，迈腿摆左胯，5反方向，6迈右脚出右胯，7的时候是开始甩头，7，然后8的时候头抬起来，身体回正就可以了。好，这个呢就是我们的 B 组动作。接下来呢是我们的 C 组动作，一共呢是4个8拍，左脚起向前爵士步，1、2、3、4。5的时候左脚绕胯前点，5、6。好，我们胯大家看向前绕点脚，再绕胯绕回来，反方向是一样的，7、8。好，第2个8拍，左脚起向后退，2、2、3、4。好，5的时候踏左脚，胯向后绕
5，好，6的时候放脚放胯，6反方向，7、8，记得我们胯有个向后绕。好，第3个8拍，继续再来一遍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首先第一个8拍，左脚起交叉向前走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5的时候开始一个顶胸坐胯，5搭6反方向，7搭8。好，第二个8拍向后，2、2、3、4。5的时候踏左脚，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3个8拍，3、2、3、4，左右并步。5的时候开始一个原地下右摆胯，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4个8拍，4、2、3、4。好，这个呢是我们的一个头的左右，然后呢手臂的话呢，手臂端平，一个上一个下。好，再来一次，一共是4拍。好，5的时候转身侧方向向左，开始一个绕胸的动作，5、6。好，再来2个向后的7、8。好，这个呢就是我们的第4组的动作。我们结束以后呢，有个一个小的间奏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向后2个绕胯，同时2个绕手腕。好，我们动的讲解呢，一共呢就是这么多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完整的背面口令分解。首先是前奏部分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A 组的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B 组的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搭6、7搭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C 组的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B 组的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我们所有动作呢，一共呢就是这么多。好，谢谢大家。